基隆有一台休旅车清晨自撞护栏翻覆，在基隆台62线的5公里处往深澳坑方向，清晨4点多，一台黑色休旅车失控撞上护栏后翻车，车内3个人被抛飞出车外，一人当场死亡，另外2人被紧急送往医院救治。但车辆为何会突然撞上护栏，详细肇事原因，警方还在厘清。这是我们收到的最新画面。